我们来做一下这个卡片呢，我们怎样把它加入声音。那声音呢，在左边的工具列这个地方看不到，它是放在显示更多这里面。那你在这边没有看到的工具呢，按一下这个图示，那这个地方会出现很多可以使用的工具。我们要把音讯加进来呢，你只要按一下这个音讯的图示，它就会出现在这边。那下次就不用再从这边去找，它会出现在这边。那如果不要再看到它，就按一下叉叉把它关闭，这样子画面就会比较简洁。好，我再把它打开。那音讯的部分呢，这个是它目前可以使用。那如果有加入免费教育版的话，这个地方会出现很多免费的说明。那如果没有加入教育版，一般的身份或学生的话，这边好，比如这个是学生，那你可能看到的就是要付费的金钱符号或者是皇冠的符号。那这些音乐呢，你可以在这个上面的地方，好，比如说我找一个轻松一点的音乐，系统就会去帮你找一下，那到底是不是很轻松？不晓得，你可以先移到图示的地方，按一下播放，听看看效果。那再按一次可以暂停。如果你觉得这个音乐还不错，要加到你的卡片或影片中当背景音乐的话，那你就直接在后面的文字叙述的地方按一下，不是这边，这边是预览播放，你按这个文字的地方按一下，它就会加到你的音乐里面。好，这个地方是暂停播放。那为什么只有播5秒钟？因为 Canva 它的影片卡片每一页预设就是在这个地方5秒钟。那我要怎么去做修改呢？现在呢，我是已经把音乐加到卡片里面，那我就先把这个视窗隐藏起来，在这边按一下之后，回到我的卡片空白的地方，按一下滑鼠左键或里面空白的地方点一下，这边你就会看到它的时间是5秒钟。不管会不会动，它只要是影片模式的卡片，它就是5秒钟。你可以在这个地方按一下滑鼠左键，直接用拖拉的方式，它最短是 0.1 秒，它最长是每一面30秒。那如果你要手动输入的话也可以，不过呢，要记得后面要加一个 S， 代表说你是3秒钟。如果你没有加 S 的话，他看不懂。好，按下 Enter 键。那接着我再回到刚刚的播放这边，好，按一下播放，它就会自动帮你把它切掉，就只有 3.5 秒钟。那这个地方关闭就会回到刚刚的画面。那如果要更改呢，我现在已经改成 3.5 秒。你再回到音讯这个功能的图示按一下，你可以那它刚刚你搜寻的就不见了，你可以自己再试一试说，比如说我想试看看这个，按一下，还不错，那我就直接按一下这边，它就会把原来的音乐换掉，时间呢就会搭配你刚刚这边的 3.5 秒钟。好，那我就暂停一下。那你的影片做好了吗？已经做好了，你的音乐已经加进来，因为它已经帮你存档。那你再回到首页的地方，你刚刚设计的这个就在这个地方。好，我再点一下回来这边做编辑，你就会看到刚刚的音乐在这边。那档案名称要怎么更改呢？档案名称要更改的话，在这个地方滑鼠游标移到这边来，直接按一下滑鼠左键之后，把它选取。那你可以直接，好，我这边直接打一下有背景音乐，打完之后按下 Enter 键，档案名称就改过来了。
那它这边它会自动做线上存档，所以你不用担心。好，我回到首页，如果你宕机或手机或网络断线的话，你随时回到这边。那这边为什么没看到？好，你可以重新整理一下。好，你看就看到了，它名称变成有背景音乐，那这样子就把你的卡片加上了背景音乐，那整个跟有音效没有音效就整个感觉差很多。